去蓝旗一天，今天又返回牧区了。看一下，今天婆婆蒸了一大锅的大包子。前天小家伙哭着去蓝旗的，上了一天学，因为感冒严重，老师打电话让我把他接回来了。结果第二天我也中标了，嗓子疼，连带着发烧。没办法，今天我们娘俩去医生那捡了一点药，就开着车返回牧区了。路上我下车本来想掰一点玉米棒子的，结果这些是青醋，都还没有熟。今天一天，婆婆打了好几个电话，因为不放心我们娘俩，问我们娘俩回来牧区吧。你说也奇怪了，回来牧区头也不疼也不难受了，一回到旗里，这也不对劲儿，那也不对劲儿。4点多到了牧区以后，刚好碰见奥迪哥和小叔子他们都在。中秋节将至，奥迪哥回宝仓，他的父母准备了好多月饼，让他拿过来给公婆。婆婆也在炕上和上面，发了一盆面。婆婆说今天要蒸包子。今天婆婆蒸的是韭菜猪肉馅的大包子。这些韭菜是我们园子里自己家种的，虽然有些老，但是这些韭菜吃起来特别有韭菜味儿。因为我一直嚷嚷着要吃玉米，这些是婆婆今天去地里砍青楚掰下来的。这些青楚种到了一定的时间，它们也会结棒子，也会结玉米，只是结的玉米比较小。婆婆把洗干净的玉米放在锅下面，锅上面刚好我们要蒸包子。我告诉婆婆，现在掰这些玉米，把它煮熟，放在冰箱里冻起来，留着冬天我们再拿出来吃，和新鲜的是一样的。今天婆婆包的这些包子皮薄馅大，而且个头也挺大的。是吗？我咋今天没发现你钩机在哪呢？洗干净手，我也帮着婆婆一块包，包好了好放锅里蒸。公公骑着摩托车去山上圈我们家的马去了，等把马群圈起来以后，回来我们就可以吃晚饭了。干完了，咱俩我没活了，你看。什么呀？你往回拉菜。哦，对呀。这家子得拉菜，拉没有？给做了。包子包完了，可能是馅儿多了，也可能是我在包子里放点馅儿比较少，最后竟然还剩下一点馅儿。婆婆把包子放进电锅开始蒸，约摸着蒸个20分钟就差不多了。前几天打回来的燕麦，这几天在院子里一直晾晒着。到了后院子，我才发现我们家的鸡越狱跑出来了。公婆告诉我是他们放出来的。我赶紧到鸡窝里看一下，今天小鸡有没有下鸡蛋。婆婆说早上她捡了5颗，不知道今天有没有了。今年我们家的鸡窝为了防止狐狸，也是下了血本，鸡窝建的也特别的牢靠。因为锅里的篦子放不下了，最后剩下3个包子被婆婆放进电米铛里了。我把电米铛里的包子也给翻个面。9月中旬的内蒙古已经快下霜打霜了，但是看一下我们院子里的花开得多娇艳多好看。婆婆也在门口拿着玩具车，拉着小家伙在那玩。五舅也用3轮车去井房上拉了一车水，再往牛圈里泄水。还是年轻有力气呀！五舅嫌用水管子泄水太慢了，他直接把1缸子水直接往下倒。20来分钟了，锅里的包子也蒸得差不多了。我拔掉电线以后又焖了2分钟。今天婆婆蒸的大包子特别好吃，但是今天河南姑娘感冒了，嘴里吃什么都没有味道。把包子端下来，锅底是我最喜欢的玉米。看一下，这是我们自己家种的青楚掰下来的玉米。6点多钟了，因为中午婆婆他们都没有吃饭，这个点婆婆也饿了。新鲜蒸出来的大包子，我和婆婆一人吃了2个。五舅也在门口忙着圈我们家的羊，说把羊群圈起来，回屋就可以吃晚饭了。妈妈，今天我们家餐桌上都是素菜，就有一个分菜，就是大包子。干了一天的活，五舅和邻居大爷他们每天晚上会喝点8加1解解乏。就是喝酒跟那个喝酒跟做一说去了，是不是你在我们家喝这点儿茶喝？不是，我没吃。我跟你讲一个不幸的东西是啥不幸？我
不行。他们喝着奶茶，吃着包子，就着桌子上的素菜、黄瓜还有西红柿撒的白糖。今天又是简简单单的一天，这就是生活在内蒙牧区我们一家人的每天生活日常。请关注点赞哦。